只管快乐的心情这一刻绽放。写你的梦想，飞你的翅膀，飞过万世千山。这是上届寻找七仙女的主题曲，几位摘得金奖的仙女在总决赛的舞台上唱响了这曲梦想之歌。18岁的圆圆笑得明媚无忧，她用清亮的歌声召唤着更多的年轻生命，到那华丽的灯光下展现自我。